这些是市面上各式各样的止鼾神器。那我就很好奇，像这个看起来像智商税的产品，到底靠不靠谱呢？那在下结论前，我们必须要先搞清楚打鼾除了吵，我们身体内部到底发生了什么。那这次我们就把我的好哥们送进了医院，用了目前非常先进便携的睡眠监测设备，而且用内窥镜把打鼾在身体内部的画面展示了出来。那我们就用这次机会一口气搞清楚打鼾是不是一种病。那打鼾除了吵，真的会把人给憋死吗？以及哪些止鼾方法是科学的？那这位是仁济医院睡眠门诊的吴主任，他有着非常丰富的睡眠诊疗经验。他首先就告诉我们，人为什么会打鼾。在气道周围会有一些小的一些结构，比如说我们的声带啊、的悬幽垂啊，包括我们气道周围的还有一些软组织。那在睡觉的时候，不自主的可能通过气流的这个扰动，它可能会发出这种震动，那么鼾声就出来了。那打鼾的声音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为什么会有不同的打鼾声呢？为了更直观的展示，我们其实很想在 Max 睡觉的时候就把内窥镜插进去，看看他的喉咙到底是怎么震动的。但这个目前其实还挺难实现的。不过我们从国外的一项研究中找到了这样的画面，他们会将患者诱导进入到睡眠状态，然后将内窥镜送入气道，而且最厉害的是，他们把不同打鼾声音的人气道的画面都展示了出来。这也是我第一次看到这样的画面，其实非常神奇。不过我感觉还是有点抽象。如果说你不是医生，其实很难看懂。那为了让你看更加清楚、更加直观，我们在真实的画面旁边也标注出了简单易懂的气道解剖结构，让你看的可以更加的清晰明了。建议降低耳机的声音。那么我们现在开始。你会从我们做的图像中看到，口腔内不同的软组织振动会发出不同的鼾声。如果你觉得我们做的还不错的话，那我要个点赞、关注，不过分吧？这些还都只是影像。那如果说一个人真的在打鼾，除了吵，他会不会缺氧？那会不会把自己给憋死呢？Max 就是我身边打鼾声音最大的朋友。之前我和他出去出差住一间房的时候，他可以在半夜把我给震醒。所以说，我们这次就把他给送到了医院。我们先带马老师做个检查，就是到神经内科看一看。你今天是什么？打鼾，好多年了是吗？是应该有10年了。晚上睡觉有没有憋气憋醒啊？憋气憋醒好像没有过，睡眠还是挺好的，香得很。鼾声不匀称，有吧？应该是有的，但是巨响。医生在完成评估后，给 Max 安排这台多导睡眠记录仪，它会在整晚睡眠过程中连续记录心率、血氧、呼吸暂停发生的次数等关键数据。鼾声的大小不能够用来替代衡量它疾病的严重程度。我们做这个睡眠呼吸监测的时候，一个参数呢就是我们的一个这个呼吸睡眠暂停一个指数，就是 AHI 这个指数。它其实衡量的就是你在睡眠的过程当中，我呼吸停下来，或者说是我这个低呼吸的这个持续的一个次数。一般来说呢，我们正常人是小于5次的。另外一个呢就非常重要的，我们非常关注的是它血氧饱和度的情况，这两个是非常核心的一个指标。当我们拿到他第一天报告时，说实话真的被吓到了，情况比我预想的还要严重。他的 AHI 指数有36次每小时，那这就意味着在睡着的每一个小时里，他的呼吸会反复中断30多次。更夸张的是，他夜间最低血氧饱和度只有76%，已经远远低于正常的安全范围。那这是什么概念呢？我打个比方啊，正常人安静状态下血氧一般在95%以上，而76%差不多相当于每天你都在海拔4-5千米的高原上睡了一整晚。而最让人震惊的是，他最长一次呼吸暂停居然持续了62秒。
也就是说，在睡梦中，他有整整1分钟的时间是几乎没有在呼吸的。那虽然说数据很差，但是有一个非常反差的事，就是 Max 告诉我们，睡得还不错，现在还挺精神的。那事实真的如此吗？我们又打开他的睡眠检测报告，发现昨晚上他连1分钟的深度睡眠都没有。那而且吴主任还揭示了，如果说长期保持如此，身体的代价是什么？正常的打呼噜可能就是一个均匀的调子，它就是随着呼吸当中出现的这个声音嘛，不会有太大的变化。但是你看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这一类人，他在打呼的时候，他打呼在之前可能会打，也许是会打得很响，突然之间停了，他中间会有呼吸暂停。有些人即便鼾声很轻，但是他缺氧的状态如果是比较重的话，这也是比较严重的一个疾病的表现。我们非常重要的摄氧的这个机制被中断掉，它就会带来一系列的反应，比如说糖尿病、高血压，这个是非常常见的。还有人会由于导致这个内分泌方面的问题会肥胖。另外，心血管疾病的发生率，就是心梗、脑血管疾病的发生率、脑梗、脑出血，还有猝死，这些发生率都比正常人是要高很多的。那怎么去治疗呢？就病因要搞清楚，你到底是什么样的病因。有些病因是因为过度的肥胖导致的，那对他来说最有效的治疗的办法是回到根上去减肥，控制体重，健康的生活方式。那有些人是这个扁桃腺啊，或者腺样体肥大，那他的最适合的方式可能就是手术。其实呼吸机它对于这个很多的这个都能够解决，你就早点这个该用上去，该纠正起来就纠正起来。这个其实用上去效果是立竿见影的。那些止鼾神器靠不靠谱？包括我看有那种嘴巴贴的，然后呼吸矫正器的，然后鼻子贴的，就是各式各样，什么都有。这些有用吗？有用没用，至少你先看看它那个来路是啥。比如说这个至少有一个这个证书啊什么的这种。你说的这什么鼻贴啊这些东西绝大多数可能就是一个智商税吧。Max， 你觉得你自己打呼给你最大的困扰是什么？我就觉得有点尴尬嘛，会吵到别人，因为有的时候出去拍摄啊、出差的时候，会不会大家对我有意见啊？所以说这种情况还是比较尴尬的。然后呢，也对我是困扰很多年嘛，希望还能找到一个办法解决它。对。为了帮 Max 解决他的打鼾问题，我们买来了各种各样的止鼾神器，但最终我们选择了相对靠谱的方式，就是呼吸机。所以我们第2天就给 Max 带上了呼吸机。这也太神奇了吧，马老师现在已经睡着了，但是鼾声一点都没了，我都觉得是演的，但马老师现在是真的睡着了。我也展示一下分贝仪。看到了吗？昨天是80多分贝，现在是30多分贝，太神奇了，太神奇了。除了鼾声变得出奇的小，我们在检测报告中发现，他的呼吸暂停次数直接清0了，而且整晚的血氧都保持在95%以上。该如何去自测会造成严重后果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？其实从我们的医生的角度来看，这种包括这个手表的这个监测，它其实还是相对来说比较粗糙的。是，但即便这种粗糙，你如果发现还是会有一些明显的异常的，那么就找一些专业的医生再去评估一下你睡眠的一个状况。我其实突然想到一个方法，我不知道可不可行。我们就拿手机，我们在我们身边录音录一个晚上，然后把这个音频我们导给 AI 来分析一下。您觉得现在能做到吗？这个完全可以做到，就可以有一个基本上初筛嘛。对，这次我们其实采访了很多人，但令我们惊讶的是，基本上没有人把打鼾和健康去关联起来。他们只是觉得吵，会不会影响到身边的人？但就像吴主任讲的，打鼾会非常隐蔽的去影响着我们的健康。所以，与其等到问题变严重，不如说现在我们就关注起来，用一些简单可靠自测工具，先了解一下自己睡眠里到底发生什么。希望我们都可以把健康从被动的应对变成主动的管理。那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